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我是拉蒂法，专长中东料理。在节目开始前要提醒大家，因为现在呢疫情比较严峻的缘故，所以我们今天在料理过程中会全程佩戴口罩。在这个时候呢，自己在家里自己煮是最健康、最好的了。如果呢大家还想要定期的知道新鲜、好吃、特别又容易做的中东料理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今天我们要介绍这一道菜，叫大名鼎鼎的叫鹰嘴豆泥，高纤、高蛋白。大家可能都是在健身的时候会比较知道这个东西，但是呢，其实你可能有所不知，这道菜它本身的起源就在中东。鹰嘴豆泥的原文 hummus， 它其实就是阿拉伯文里面鹰嘴豆的意思。现在我们开始介绍今天需要用到的食材：煮熟的鹰嘴豆250克，接着是中东芝麻酱 tahini 60克，橄榄油15 cc。柠檬汁，新鲜的柠檬汁60 cc， 孜然粉5克，月桂叶1到3片，大蒜1瓣，盐巴的话大概2.5克，也就差不多是1/2小匙的分量。还有呢，用来装饰用的香菜叶。首先，我们要先把鹰嘴豆在水里面浸泡大概至少24小时左右。当然，我自己比较习惯的方式是，除了不止24小时，我除了浸泡之后呢，我还会每天换水，大概是浸泡至少2到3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打算让鹰嘴豆泥出芽，但在出芽的过程里产生的化学反应，可以让豆子变得更好消化、更好吸收。好，我们先将出芽的鹰嘴豆泥加入锅里，加水盖过鹰嘴豆。然后加入1到3片的月桂叶，我们今天大概就加3片，开火。通常像是豆子，它本身会有一种很淡的豆腥味，让月桂叶呢去腥的效果，来去除鹰嘴豆可能会有的腥味。怎么样知道鹰嘴豆煮好了没有呢？鹰嘴豆呢，它已经煮到了那个豆子跟豆皮之间它自然的脱落。然后这时候你只要轻轻的一碰触它，一捏它，它就碎掉了。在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鹰嘴豆已经煮好了。这时候你要记住的是呢，当它煮熟了之后，你要先把它捞起来冲凉水。在这过程之中，皮会自然的剥落。有些人他们会比较习惯，他们想要把皮都把它全部都冲掉。但是我个人是觉得，其实今天呢，你有没有皮对吃起来的口感影响是不大的，所以我们就顺其自然。首先我们先把豆子加进去。中东芝麻酱 tahini， 它是阿拉伯人非常喜欢的一个调味的酱料。它的做法就是用生的白芝麻，直接不加任何的材料，把它研磨成酱。柠檬汁、橄榄油、孜然粉、盐巴。好，还有放入大蒜，在调理的过程里面，我们可以随时在查看这个鹰嘴豆的状况，它是不是已经可以达到一种浓稠绵密的质感。如果还没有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2种方式，多加入一些橄榄油，再不然的话就加入一些煮豆子的水。或者呢，你可以今天看你调整你喜欢的口感，比如说多加一些柠檬汁，或者是中东芝麻酱，把它调整成理想的糊状或是怎么说浓稠的酱料的样子。来，像现在这样子的话呢，我觉得我们现在还不是最理想，我们可能要再加一点，我打算再加一点橄榄油。对，虽然我的1点通常都是别人的很多的意思，然后或者呢，然后再加一些刚才煮豆子的水，来，好，接着继续去搅拌它。好，这时候呢，鹰嘴豆泥差不多好了，整体呢非常的绵软。你可以很轻易的把它舀起来。所有的食材，从孜然粉到大蒜，到还有豆子，它本身都已经打成了一种非常完完全全就是一个泥。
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它盛盘。把表面呢抹出螺旋状，然后来撒上一些橄榄油，接着我们可以做一点装饰。还有刚才的香菜叶子。这样子的话呢，这就是一盘鹰嘴豆泥。这个鹰嘴豆泥呢，你可以把它沾面包吃，或者当成当主餐也是非常的好吃。如果今天呢你是吃素的朋友，那么其实你就可以直接把大蒜拿掉，对你来讲这就是一份全素的餐点。然后你在吃的时候，除了红椒粉之外，你也可以加入我们在前几集教大家做的黎凡特香松，这样的话风味独特，也是非常的美味。鹰嘴豆泥呢，你把它冷藏保存，大约可以保存7到10天，调理方便、快速，而且呢高纤、高蛋白，对身体也好。向大家推荐这道鹰嘴豆泥给大家。今天要介绍的是黎巴嫩这个国家的招牌沙拉——塔布勒沙拉 （Tabbouleh）。首先呢，塔布勒沙拉它是由大量的香草还有说蔬菜组合出来，它本身是高纤、健康，在黎巴嫩大受欢迎。接下来我们介绍塔布勒沙拉需要的食材：谷丝米，也就是北非小米1米杯，还有400克的平叶巴西里，2条小黄瓜，2个番茄，2瓣大蒜，大约1盒香菜，1个洋葱。那个谷丝米是什么？在哪里可以买到？谷丝米的话，这是叫谷丝，它其实的话是属于一种北非的一种叫做清真的出麦粒，它的原料是小麦。所以说你现在在台湾的话，你可以买到的地方，比如说百货公司的超级市场，或者是你在网络上的购物也是可以买得到的。那平叶巴西里跟一般巴西里的差别？来，平叶巴西里的叶子是平的。我们现在呢，在市面上比较容易买到的巴西里叫做皱叶巴西里，它的叶子是卷卷的，相对之下它的口感会比较粗糙一些些。但是今天我们要吃的是比较鲜嫩的平叶巴西里，它的口感有点类似我们的香菜，但它的筋比较硬，然后香味又更加的柔和。那今天要用到调味料则是非常的单纯，橄榄油大概需要80 CC， 柠檬汁的话则是2到3大匙。好，首先我们要先把洋葱跟大蒜，还有小黄瓜跟番茄都切成细丁。好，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切番茄跟小黄瓜。为了要节省时间，所以这一次的话，我们不管是番茄、小黄瓜、洋葱跟大蒜，都使用食物调理机。好。接下来我们看的就是干的谷丝米，加热水盖过谷丝米，静置到大概差不多10分钟左右。来，我们先放一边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处理平叶巴西里跟香菜。平叶巴西里呢，它处理的方式其实跟我们习惯吃的芹菜是刚好相反的。你看，就是我们只吃它的叶子，但是把它的梗呢放在旁边。但是也不用担心，梗它还是可以派上用场，因为你可以把它加入橄榄油跟松子之后，然后把它打成青酱，而且可以保存很久。那我们要做的事情是，就是把平叶巴西里呢尽量的切碎，在现场的人应该都可以闻得到一股很强烈的，就是平叶巴西里特别有的一种香味。为什么不用调理机打就好了？调理机的话，它可能会把那些基底给打烂。那这个出来的话，那就不是叶子的口感，而是会出现一团泥了。所以这个时候还是要用手剁的。我们
们也是一样把香菜的嫩叶加进去。来，这边是香菜。刚才我们浸泡的古丝米现在已经泡开了，它的体积会膨胀成原来的2倍。我们将它呢加入沙拉里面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加入橄榄油80cc， 柠檬汁呢2到3大匙。然后这时候把我们刚才这个大盆沙拉充分的搅拌均匀。那这时候记得要把底层，就是刚才我们已经先打好的番茄、大蒜跟小黄瓜，把它翻到上面来，然后跟我们的平叶巴西里还有古丝米做充分的混合。来，我们把成品呢盛装在盘子里。塔波特沙拉这一道菜低脂低糖，而且高纤，所以在现在夏天天气渐渐热起来的时候，你可以呢做一大盘，偶尔呢当做配菜吃，但甚至当主餐吃也是可以的。放在冰箱里冷藏保存，大约可以保存7天左右。来试试看吧。如果呢大家还想要定期的知道新鲜、好吃、特别又容易做的中东料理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